来一成都，一座来了都不想走的塔塔。好嘞，好嘞，成都 ，We are coming。老板家村儿三个都来。中国风潮，一种厚积薄发的东方美学。晓看红湿处，花重锦官城。窗含西岭千秋雪。这些诗词都跟成都有关哈。不仅是大熊猫哦，还有太阳神鸟、金链子，还有年轻娃儿喜欢吃的。巴适。世界舞台。一场团结拼搏的公平较量，95后、00后登场。快看，金牌上映了个啥子？雄起！青春追梦，一曲成就梦想的活力乐章。这是他们的青春，梦想从这里起飞。这里是我们的主场，一起点亮未来的方向。年轻充满朝气，青春孕育希望。